Hello， 大家好，我是 Master 周，欢迎继续收看我们今天的掌机测评。我们今天继续介绍 Game Watch 这个系列的掌机。那么它首先在他们公司进行一个出品。那么这一系列的话呢，一共是从这个80年到91年之间，一共出了59款游戏机。我们上期的话呢，介绍是这个马里奥兄弟。我们今天介绍的是这款游戏，叫做这个 Squish。那么它的名字的话呢是碾压。那么通过这个上面的这个峰会的话，看得出来啊，那么上方的话呢，仿佛有两个这个小妖怪正在碾压我们这么一个小豆子。这个地方的话，仿佛是个钢钉啊，那么马上就要把它这个碾压成这个扁片了。好，这个地方写了一个 multi screen， 它是一个这个多屏的这么一个游戏机。好的，我们翻过来看后方的铭文。那么这个地方写的这个是一个1986年出的游戏机，那么依然需要这个两枚 LR44 电池。好的，它的电池盖的话呢是这个比较简单的，我们把它这样的划开就可以了。然后里边的话呢，我们放入两枚纽扣电池啊，是这个 LR44 电池。好，然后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电池盖的话呢，我们来看一眼，就可以把它的话呢这样的放进去了。那么好，那这样的话就可以把这个游戏机启动。那么其实这个游戏机的话呢，一丢的配件的话有这个电池盖，这个电池盖的话也是价格不菲的，因为经常容易去丢失嘛。然后这个地方的话也是经常容易去受损，因为这个是一个卡扣嘛，是把这个进行一个锁定的。好，把它打开。好的，那么这个的话依然是一个这个印刷屏的游戏机啊。那么这样的话看到这个所有的这个已经的显示键上面写着 Squish 是碾压的意思。好，这个地方 Game and Watch 它是这个游戏和这个 Watch 是表啊。因为这个游戏机的发明者的话呢，就是在做这个新干线的时候发现有人在玩这个计算器，那是在这个80年代的时候，然后他也是突发奇想，那为什么不这个生产出掌机来呢？那么这些掌机的话呢，也是我们之后玩这个像 3DS 等等的这个一个始祖啊，是他们的前身。好的，那么看一下上面那些按键，这个是一个上下按键，这是一个左右按键。那么 A 模式的话呢，这个 Game A 模式是这个叫做这个简单模式， Game B 的话呢是困难模式。按下这个 Time 的话呢，就会呈现出这种时钟的一个样式。那么这边的话呢，这个 Alarm 就是这个闹铃。那么 ACL 的话呢是一个重启键。好的，那么我们来进入这个游戏模式啊。那么上方的话呢是一个大爆，有点像这个忍者神龟里面的一个 Longer 来控制下方的话呢这个机器的移动。那么我们要做到的话呢，就是躲避这些类似于迷宫这样的这个构造，而不让这些这个不会被卡到这个角落啊。然后边上有一些小怪物，因为我们可以去这个吃这个小怪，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进行一个 A 模式。好了，那么还是有点难度的，因为我们这边的话要控制上下，那么这边的话要控制这是左右啊。好了，我们来看一下，有的时候我们会被卡到一个地方啊。那么如果比如现在不动的话呢，就会被它按压到这个地方，因为我们看上下的话是这种铆钉的这个形式。好了，我们再来啊，我们争取可以顺利逃脱，有点难度的还是啊。好的，那么它的话其实我觉得这个玩具这个又挂掉了。那么其实 A 模式的话我觉得还是有点难度的，因为它有的时候是向上，有的时候向下，这个机器的话呢会随着它的这个手指的话朝向不同的方向。我们再来一次这个 A 模式。好的，那么我们要进行观察，有的时候的话很容易就会被卡到这个地方啊。好的，我们这次它要改变方向了，我们再需要去另外一个方向去进行一个移动，而且是随时进行改变，是上面这个小人进行一个手的一个指挥啊。而且的话呢，它并不是像我们之后有那个十字按键，是这个可以这个一方控制左右，它是这个需要这边控制上下，这边控制这个左右的。好的，我们现在还不错啊，基本上已经上手了啊，没有这个很快挂的。现在要让我们这个迷宫向下进行一个行走啊，我们进行一个躲避，主要就是躲避一个类似于迷宫这样的一个构造。那么有的时候的话在这个边角落的话呢，还会出现一些额外的一些小物品，我们可以去吃啊，看看能否从这个地方逃出去啊。好，吃逃不出去，只能是在这里面这个刀尖舔血般的生存啊。好的，那么这个的话呢是这个 A 模式。 A 模式的话还属于简单模式，其实我觉得这个游戏的话呢，我觉得是比较难的，不如这个马里奥的那个游戏的话轻松啊。这个的话需要更多的这样的一个配合。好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转到这个 B 模式来试一试。好，这样也已经完全挂掉了。来，我们来直接挑战 B 模式。好， B 模式的话迷宫的话它将会以更快的速度进行一个行进啊。好，然后的话呢，哎呀，这样还好，中间的话呢还是有一个空档的位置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好的，那么感觉很快要被挂掉啊。好的，那么我们这个就是这个游戏啊，我们进行一个展这么一眼。
那么我觉得是确实是很有挑战，如果喜欢迷宫类又喜欢挑战自己并且方向性还比较好的这款游戏的话，绝对是这个可以进行选择玩耍。那么像我的话是比较路痴，如果不看 GPS 的话呢，基本是、哎、走不到目的地的话呢，就很容易在这个游戏里面直接、哎、又再次挂掉了。好了，咱们这期测评，那这个游戏的话，它是这个 Switch 叫做这个碾压，那么确实有点点小恐怖的游戏啊，是类似于迷宫这样的游戏。它的话是出品于这个1986年，任天堂出品 ，Made in Japan。好，我们来学这个玩具的交流。我们的目标的话呢，是这个170掌就测评的过程。那我们下次见 ，See you next time。